忍者，那我们今天转一下嘛，忍者必须死了。那昨天的话，基本上我们最后一场的时候，就让他看到我们这个雷雨啊，我觉得效果还蛮不错的哎。所以今天的话，我们直接好不好？直接来跑一下，好不好？直接来跑，就先不练习了。我们来看一下，究竟能不能再打出好成绩。我们现在用雷雨的话，就尽可能就用更多一点那个卡牌吧，然后用那个卡牌直接电翻我们的 boss， 感觉就可以打出一些还蛮不错的伤害。昨天那个狂电真的还蛮爽的，直接电弹那个血影好不好？尤其是打血影关卡的时候，因为我们那个闪电的话是可以直接指定到那个 boss， 所以那样打起来是确实是顶爽的哦。好，没问题，来看一下第一场哦。第一场是压之潮，然后战场效果是独行，就是禁止接力，对不对？哇，那这有点麻烦了哦。没办法接力的话，那我们这边直接先让那个林先上场好了啊、哦。我们用林上场应该会稍微比较好，那么一咪咪，哎、欸，应该是好不好？那我们就直接换一下林，因为禁止接力嘛，那我们就要跑好一点点了，好不好？死掉基本上就很惨啦，哈、嗯，死掉基本上就很惨了。然后这边的话，我们队友全部都是零，好不好 ？NYVES， 还有我们自己跟小雨哦。那对面的话是飞渊尾。赤天吗？那字要怎么念？哼，然后呆呆臂跟剑影士，好不好？那边两只苍鸟哦。那这边的话，禁止接力，稍微比较麻烦一点点，稍微比较麻烦一点点。然后这边的话，陀陀跟我们的般若啊，或者是波尔，好吧？这边的话，压之潮的危险，就看一下能不能再取得好成绩了。反正目前来说的话呢，因为危险地图的话就还蛮常会多一些，就是额外会把你打死的东西。那我们这边用雷雨的话，啊，尽量就没办法再损更多血，因为这一次是没办法接力的哦。这边的话，大家要知道，哎，看一下战场，你、跑得快，基本上只是让我们就是鱼币啊，好吧，更好拿。但如果你死掉的话，就没办法再打输出了哦。所以泽平这边的话，尽量先不死吧。尽量先不死啦，各位，好不好？只能尽量先不死了，我们只能继续加油了，加油加油加油！来，第一场啊，压之潮困难了，看一下啊，我们最近好像也还行啊，啊，至少有在慢慢往上爬了。那我之前好像前面之前好像都是只有打到这个位阶而已。就是我只有打到这个就没有再继续爬上去了。好，灯笼区，不是，我们有队友死掉嘞，那这就尴尬了，各位，有队友先死了。我们现在好像没办法在那个嘞，要小心了，不能乱滑，我们稳定一点点，哈哈。那个队友应该是直接断线吧，就一开始就没出来这样子，哇，这比较尴尬一点点。对面也死了一个哦，你看这个没办法接力，基本上就死很多人了，好不好？这个完全没问题，没办法接力就是会死很多人哦。这边来一个姻缘罩，然后再用的那个之类，我们现在没有东西了，好不好？我们就先这样试试看了。坨坨晚安。啊！你吃鱼啦！尽量活着哈。这边感觉好像也有一丝，好像快受不了了。我一个快要没血了，我们有机会吗？再炸一下。这个没办法接力，就真的很麻烦，禁止接力。哎呦，完了完了完了，输出比我们高了，不好搞了，不好搞了，各位。不好搞了，各位！再垫一次，大家应该都还蛮喜欢用雷雨的吧？我觉得，哇，为什么对面伤害哪里高啊？哇，对面伤害很高哎！这两张卡片我一定要吃到啊，都是我们的好卡片。
到时候直接给他那个，这是那个黑洞区哦。好，这边会有很多这个，所以带雷雨的应该蛮爽的啊、哦，因为这关可以一直吃这个东西，然后待会我们就是雷雨狂暴这样子，狂用这样子。就看一下到底有没有机会，好不好？取得我们好成绩。哎，完了完了！我这边如果死掉，没办法接力啊，各位，很危险。好，好险，好险！冰锥术大招来一下好了。完了完了完了，我的另外一个大招没了，妈八七了，我那个大大号瓶花太快了啦，白痴了，我的大号瓶没了，死定了，尴尬了，我的大号瓶，不过我们队友蛮 carry 的哦。加油啊！他比对面快，再一个大招，有吧？我们赢了吧？谁赢谁赢？哇，两个很接近哦，平局。Oh my god， 平局好像就什么都没有，对不对？哇，这边白痴，刚要不是那个我的那个大冠，哎，我直接没有补到。如果我补到的话，基本上应该就赢了。哎呦喂呀，好累。好啦，我其实是想要故意平手的，没有啦，我没有要这样子，好不好？没有没有没有，尴尬了，我原本想说可以赢的，好可惜哦。本来真的以为可以赢，好不好？输在自己，那个大罐没有开啦。Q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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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Q， 来看一下第二场有没有机会哦。第二场，花麦吉雷有没有机会？来。弄掉！加油！动动动！哦，我没选择，是不是？这个吧。好，那这场的话呢，队友的话是蝶向少龙，然后对面的话是空调陈太郎跟原夏梦玲跟滴死小黑。那这关的话，基本上那个会有一只小恶魔出来，然后是炎之菇的困难。那炎之菇的困难的话，应该就还好，不是危险的话，感觉都比较不会有太多激波的东西出现。那我们就用一下小胶，避免死掉的时候啊没人可以接力啊。我觉得雷雨确实是挺好玩的，尤其是刚刚那个鸭子草的那个后面都会有一大堆那个卡片可以给你选啊，所以电好电满电爽爽，我觉得雷雨的话真的还不错。那一开始我们选择的那个好像就是我们每一次跑的时候好像都会变成残影吧，就好像应该是用鱼币来就是复活这样的概念哦。不过如果真的要打 boss 的话，要加快 boss 的话，应该还是用雷雨会比较爽啊、雷雨。那目前来说，大家打我们的这个 PVP 的时候，你们都是用什么的呢？也可以在下面分享给大家知道咯。来，这场的话。小蕉向少龙蝶啊，这边的话一只灵一只苍牙，对面的话是小黑灵跟那个雪舞灵哦。来，这关的话这个图我应该还算是熟悉哦。来灯笼区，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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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看这边就很舒服、哦，因为这边是困难啊，不是危险。危险这边的话就一大堆刺哦。
嘟嘟，往下，是的，舒服，我们第一名，第一个抵达 ，nice， 然后这边姻缘罩紧急回复都给他开，到时候开好开满哦，直接电烂那个雷龙安安。会去后面旅行嘛，对不对？就慢一点，然后去后面旅行了。对面也是电很快呢。问题，我马上快一点点，快一喵喵。然后这个是下坡段，一二踏，往前。而且我们这边还有一个那个大招的那个可以丢哦，满命的那个小雕才有的东西啊，没了，没得丢了，被弄爆了，没了，好了，没了没了没了。好，这边的话呢，剩下的当然就是这几个都买一买啦，好不好？完全没问题。这关是火龙，我记得火龙好像也是会躲到后面去瞎鸡巴的，对不对？没记错的话。来，我们要加油！刚刚平局啊，这场要取胜啊，各位。好快啊 ！What the fuck？ 对面超快哎！哇，莫名其妙，对面好快哦，好扯哦！他们是不是最后都有一波什么爆发什么的啊？我们这边已经全部开下去了，但是还是没有赢哎，好可惜哦，好可惜，好可惜。不过最近的话，我们这个什么雷雨真的是电爽爽啊，好不好？哎，我们这边两个都上榜了，然后居然哇打输，那看来对面那个真的很强哦。那最近的话，大家基本上你都用什么东西来打我们这个3v3的？我最近觉得那个雷雨电电字真的还蛮爽的哦，大家可以分享一下你们用什么的这个效果来打这个 PVP 咯，好不好？那我们今天就玩到这边，老视频再见喽，大家拜拜喽。